凌晨1点，我被一阵窸窸窣窣的声响拽醒了，屋里静得能听见自己的呼吸。电视柜上摆着桂山的遗像，相框边还沾着前几天清明烧纸的灰。50天了，这是我头一回睡得沉些，偏被这声音搅得一干二净。声响是从楼下地下室传上来的，断断续续，像有人在翻纸箱，又像老鼠啃东西，在这寂静的夜里格外刺耳。我摸了摸身边的被窝，还是凉的。以前遇上这种事，不用我起身，桂山准会披件外套，拿上手电就去查看。可现在只剩我一个人硬扛了。我们住的是纺织厂家属院，90年代的老房子，早就没物业了。地下室年久失修，入口的铁门锈得掉渣，小区里的路灯坏了大半年也没人管，晚上黑得伸手不见五指。我坐在床上缓了半天，越想越不踏实。万一是什么小偷，家里就我一个老太太，可怎么应付？我咬咬牙，摸出枕头下的旧手电筒，那是桂山生前修电路用的，外壳磨得发亮，还能用。又顺手抓了门后的顶门棍，那棍子是桂山特意找木匠做的，沉甸甸的，说是能防身。穿好棉袄，我扶着墙一步步挪下楼。楼道里的声控灯时好时坏，脚一踩亮一下，又很快按下去，把我的影子拉得老长，心跟着砰砰直跳。地下室的铁门居然虚掩着，留了道窄缝，里面还透着点微弱的光。我屏住呼吸，轻轻推开门，一股霉味混着旧东西的味道扑面而来。那是桂山生前放工具和杂物的地方，他走后，我就再没怎么来过。我按亮手电筒，光柱在堆满旧家具，纸箱的地下室里扫过，最后定格在我家储物间门口。那里缩着个瘦小的身影，背对着我，正埋着头摆弄什么。听见开门声，猛地抬头望过来，光柱刚好打在那张脸上，稚气未脱，眼睛瞪得溜圆，满是惊恐。我浑身一僵，手电筒哐当一声掉在水泥地上，顶门棍也滑了手，腿一软，直直瘫坐了下去。不是什么鬼怪，可这张脸却让我比见了鬼还慌，是3楼吴老太的孙子。乐乐，冰凉的水泥的透过棉袄渗进来，我缓了好一会儿，才顺着墙慢慢撑着起身。乐乐还缩在原地一动不动，手里攥着个东西。我眯眼一看，心一下子揪紧了。那是桂山生前最宝贝的旧收音机，是他年轻时在部队带回来的，走之前还摆在床头柜上。我后来才收进地下室的储物间。乐乐，我的声音发颤，捡手电筒的手都在抖。你咋在这儿？大半夜的，吓死人了。乐乐还是没动，眼神躲闪着，嘴唇抿得紧紧的，脸白得像纸。我这才看清，储物间的门被打开了，里面翻得乱七八糟，桂山的工具盒敞着，螺丝刀、电线撒了一地，纸箱也被挪得东倒西歪。我忽然想起桂山下葬那天，在楼道拐角瞥见吴老太的身影，她躲在那儿偷偷看，却没敢上前。后来听2楼里阿姨说，吴老太去年借了桂山2000块钱，给乐乐交初中补课费，一直没还。桂山那人实诚，从来没催过，只跟我说吴姐不容易，拉扯个孩子，等他有了再说。想必是吴老太不好意思见我，连吊唁都没敢来。可乐乐这孩子怎么会半夜跑到地下室来翻我的东西，还拿走了桂山的收音机？我看着乐乐惊恐的样子，心里又气又软，气他偷偷摸摸，可转念一想，他才12岁，父母离婚后跟着吴老太过，也够可怜的。手电筒的光在地上晃着，照亮了散落的工具和旧衣物，那些都是桂山的东西，摸着还能想起他生前的样子。我叹了口气，走到乐乐面前，尽量放软语气，孩子，别怕，跟奶奶说，你咋进来的？为啥要翻这些东西？乐乐猛地一颤，手里的收音机差点掉在地上，嘴张了张，却没说出一个字，眼泪先在眼眶里打了转。
我看着他这副模样，到了嘴边的责备终究是咽了回去。这50天里，我尝够了孤单的滋味，也明白这老院子里的人各有各的难处，只是我不知道这大半夜的地下室惊魂背后还有多少没说出口的隐情。而桂山留下的这台旧收音机又牵扯着吴老太家怎样的难处。我话音刚落，乐乐突然像是被针扎了似的，猛地站起身就往地下室出口跑。他身子瘦小，却跑得极快，慌乱中撞翻了堆在门口的纸箱，里面的旧书破布撒了一地，还带倒了靠在墙边的竹扫帚，哗啦一声响，在寂静的地下室里格外刺耳。我下意识地想伸手拉住他，可刚抬起胳膊就觉得腿软发沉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他的身影窜出铁门，消失在漆黑的楼道里。楼道里的声控灯被他的脚步声触发，亮了又灭，最后彻底陷入黑暗，只剩地下室里弥漫的霉味和我急促的呼吸声。我扶着储物间的门框喘了好一会儿，才慢慢走到被翻乱的角落。桂山的工具盒被扒得底朝天，他磨得发亮的螺丝刀，卷成一团的电线，还有用来修自行车的扳手，散落在冰冷的水泥地上，有的还沾了灰尘。我蹲下身，一点点把这些工具捡起来，指尖碰到熟悉的物件，眼眶又忍不住发热。以前这些都是桂山的宝贝，每次用完都擦得干干净净，分门别类摆好，如今却被弄得乱七八糟。最让我揪心的是那台旧收音机还是被乐乐拿走了，那收音机外壳都掉漆了，按键也有些失灵，可桂山却视若珍宝，说是他18岁参军时部队发的，跟着他走南闯北，退伍后每天早上都用它听新闻。戏曲他走的前一天还靠在沙发上，用这台收音机听着评剧，跟着哼调子，没想到现在竟被孩子偷偷拿走了。我把工具收拾妥当，锁好储物间的门，拎着顶门棍和手电筒慢慢上楼。回到家，打开灯，屋里空荡荡的，桂山的遗像在灯光下静静立着。我坐在他常坐的那把旧藤椅上，一夜没合眼，脑子里翻来覆去都是刚才的画面，乐乐惊恐的脸，散落的工具，还有吴老太躲在楼道拐角的身影，像乱麻似的缠在一起。我不是在乎那台收音机值多少钱，在乎的是那是桂山的念想，是他留给我的牵挂。更让我堵得慌的是吴老太的态度，借钱不还也就罢了，孙子大半夜偷偷翻我家的东西，他难道真的一点都不知情？若是知情还纵容，这就不是难处的事了，是没把我和桂山放在眼里。天刚蒙蒙亮，窗外就传来了老院子里的动静，有遛弯的老人咳嗽声，有卖豆腐的吆喝声，还有小孩打闹的声音。这些热闹的声响却驱不散我心里的烦闷。我起身洗漱，看着镜子里头发花白眼底发青的自己，终究是咽不下这口气。不管吴老太有什么难处，这事总得说清楚，收音机是一定要拿回来的。我揣着一肚子情绪往3楼走。我们这老楼没电梯，楼梯扶手都磨得光滑，每上一步，台阶就发出轻微的吱呀声。到了吴老太家门口，我抬手敲了敲门，咚咚咚，声音在楼道里回荡，敲了好几下，门才慢慢打开一条缝。吴老太探出头来，看见是我，眼神瞬间躲闪了一下，脸上的笑容也显得格外勉强。淑兰啊，这么早，你咋来了？他的声音有些发紧，手还紧紧抓着门框，没打算让我进去的意思。我没绕弯子，直截了当地说，吴姐，我就开门见山了，昨晚乐乐是不是去地下室了？我家储物间被翻得乱七八糟，桂山那台旧收音机也不见了，我亲眼看见是乐乐拿的。吴老太的脸刷的一下白了，嘴唇动了动，连忙摆手，没有啊，淑兰，你可别冤枉孩子。乐乐昨晚吃完晚饭就睡了，一夜都没出门，我盯着他呢，
怎么可能去地下室？他的语气越来越急，眼神却不敢跟我对视，一个劲的往屋里瞟。我亲眼看见的，还能有假？我也提高了些声音，地下室就那么大，我手电筒的光清清楚楚照在他脸上，就是乐乐，他手里还攥着那台收音机。看见我就跑了。我们俩的争执声引来了邻居，二楼的李阿姨端着刚买的菜路过，听见声音就凑了过来。一楼的老郑也拄着拐杖上来了，还有几个晨练回来的老人围在楼道里，七嘴八舌的议论起来。舒兰，你再想想，会不会是看错了？乐乐那孩子看着老实巴交的，平时见了人都低着头，哪敢干这事？李阿姨拉着我的胳膊，小声劝道，她知道吴老太家的难处，也清楚我刚丧办，不想我们闹太僵。吴老太见有人劝，眼圈一下子就红了，抹着眼睛说，就是啊，舒兰，我知道你心里难受，可也不能把气撒在孩子身上。我们家乐乐从小就乖，怎么会去翻你的东西？你是不是太想桂山，看花眼了？这话让我心里更不是滋味。我不是无理取闹，更不是拿孩子撒气，是事实摆在眼前，他却偏偏耍赖。我指着楼下，声音有些哽咽，我没看花眼。地下室里的工具还散在地上，都是桂山的宝贝，我蹲在那儿收拾了半天，怎么会看错？吴姐，我不是要逼你什么，那收音机是桂山的念想，你让乐乐还给我就行，别的我不追究，我都说了没有。你怎么就不信呢？吴老太也来了劲，声音带着哭腔，却依旧嘴硬。围观的邻居们也分成了两派，有人说我既然亲眼看见了，肯定不会错，劝吴老太别护着孩子；也有人说吴老太拉扯孙子不容易，或许是有什么难处，让我再通融通融。楼道里吵吵嚷嚷，我看着吴老太故作强硬却藏着愧疚的眼神，突然想起桂山生前跟我说的话。去年冬天，吴老太发烧卧床不起，是桂山背着她去的社区医院，垫付了医药费，回来跟我说，吴姐不容易，儿子离婚后就去外地打工了，不管娘俩，退休金就那点，还要供乐乐上学，咱们能帮就帮点。后来吴老太来借钱，说乐乐要报补课班，不然成绩跟不上。桂山二话不说就拿了2000块，还特意嘱咐我别催他还钱。桂山走的那天，吴老太躲在楼道拐角，我看得清清楚楚，他手里攥着个白布包，却始终没敢过来。现在想来，他大概是怕我提借钱的事，又觉得没脸来吊唁，心里藏着愧疚，才故意躲着我。就在这时，屋里传来一阵轻微的响动，门被慢慢拉开，乐乐低着头走了出来，他头发乱糟糟的，眼睛红肿，手里紧紧攥着那台旧收音机，走到我面前，小声说，陈奶奶，对不起，是我干的，不关我奶奶的事。吴老太脸色一变，想拉乐乐进屋，却没拉住。乐乐抬起头，眼泪掉了下来，是我听说收音机里能听老戏曲，想拿来给奶奶解解闷，又怕你不肯借，就半夜偷偷去了地下室。我不是故意要翻乱你的东西，是找收音机的时候不小心弄倒的。真相摆在这里，吴老太再也绷不住了，蹲在地上哭了起来。舒兰，对不起，是我不对，我不该瞒着你，也不该让孩子干这种事。我不是不想还钱，是真的没钱。乐乐的补课费，我的药费，把退休金都花光了，我等着他爷爷的抚恤金下来，本来想凑够了钱再跟你道歉。桂山走的时候我没赶来，是我没脸见你啊。围观的邻居们都安静了下来，我看着蹲在地上痛哭的吴老太，还有一旁低着头抹眼泪的乐乐，心里的火气慢慢消了。这老院子里的人，谁不是背着难处过日子？桂山要是还在，想必也不会怪他们。我接过收音机，摸了摸乐乐的头，说，钱的事不急，你先顾着孩子和自己的身体，收音机乐乐要是想听，随时来拿，
别再偷偷摸摸的了。吴老太抬起头，不敢相信地看着我，嘴里不停地说着谢谢。楼道里的邻居们也松了口气，纷纷劝着吴老太好好过日子，有难处大家一起帮。我拿着收音机往楼下走，阳光透过楼道的窗户照进来，落在收音机上，恍惚间仿佛又听见桂山跟着收音机哼评剧的声音。只是我没想到，这看似解开的误会背后还有更多没说出口的难处等着我们去面对。从3楼下来，手里攥着那台旧收音机，外壳被乐乐攥得有些温热。楼道里的邻居们渐渐散去，李阿姨走在我身边，小声劝着：淑兰，你就是心太善，换旁人早不依不饶了。吴姐娘俩是真难，往后咱们多照应着点。我点点头，心里却像堵着团棉花，说不出的闷。打开家门，屋里依旧是冷冰冰的模样，桂山的遗像摆在电视柜正中。我把收音机轻轻放在他常坐的藤椅旁，就像以前他在时那样。阳光透过窗户照进来，落在收音机的吊漆外壳上，泛起一层淡淡的光。可这光亮却暖不透空荡荡的屋子。50天了，我还是没习惯没有桂山的日子。习惯了他清晨打开收音机听评剧的声响，习惯了他傍晚坐在藤椅上擦工具的身影。如今只剩这些旧物件陪着我守着这所空房子。我拿起抹布，一点点擦着收音机上的灰尘，指尖划过那些失灵的按键。忽然想起桂山退伍回家的那天，他背着铺盖卷，手里就攥着这台收音机，笑得一脸憨厚。淑兰，你听，这是部队发的，以后咱们每天都能听戏了。那时候我们刚结婚，挤在厂里分的小平房里，日子清苦却踏实。每天晚上，这台收音机就成了家里的消遣。他跟着哼评剧，我坐在一旁缝衣服，日子慢得像老座中的指针。正愣神间，手机响了，是儿子打来的，屏幕上跳动着小辉2个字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压下心里的酸涩，接起电话：妈，最近挺好的吧？吃饭了没？儿子的声音隔着千里传来，带着几分仓促，显然是抽空打的。挺好的，刚吃过。我顺着他的话应着，习惯性的报喜不报忧，家里都好，你在外头安心上班，别惦记我。儿子又叮嘱了几句让我注意身体，按时吃药的话就说工作忙要挂电话。我握着手机，想说的话堵在喉咙口，想问他什么时候回来看看，想问他知不知道家里发生的事，可最后只说了句注意安全，电话挂断的瞬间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掉了下来。儿子自从在南方安了家，1年也回不来一次，逢年过节只有电话问候。这偌大的房子终究还是只剩我一个人。中午煮了碗面条，就着咸菜吃了2口，没什么胃口。以前桂山在时，每天变着花样给我做饭，知道我爱吃他做的西红柿鸡蛋面，总把鸡蛋炒得金黄，汤汁熬得浓稠。如今我自己做饭，怎么也做不出那个味道，索性就随便对付一口。收拾完碗筷，我想着去地下室把储物间再整理一遍。早上匆匆收拾了工具，还有些旧衣物没归置好。刚走到楼下，就看见吴老太蹲在地下室门口，手里拿着个布包，看见我过来，连忙站起身，脸上带着局促的笑容。淑兰，你要去地下室啊？还有点东西没收拾好。我应了一声，注意到他手里的布包鼓鼓囊囊的。吴老太把布包往我手里塞，我连忙推辞，他却执意要给。这里面是我腌的萝卜干，你尝尝，以前桂山也爱吃。我知道这不值钱，就是我的一点心意。那天的事真是对不住你。看着他诚恳的眼神，我终究是收下了。打开布包，一股浓郁的酱香扑面而来，萝卜干切得细细的，色泽鲜亮，确实是桂山爱吃的口味。谢谢你，吴姐，我轻声说，心里的隔阂又淡了几分。
我们一起走进地下室，吴老太主动帮我收拾散落的旧衣物，一边收拾一边念叨：以前桂山总帮我修东西，我家的洗衣机坏了，都是他过来修，不收1分钱。我这心里一直记着他的好，可到了关键时刻，却没脸去送他最后一程。我这心里愧疚得很。我蹲在地上，叠着桂山的旧外套，那件外套是他退休那年买的，穿了好几年，袖口都磨破了，却一直舍不得扔。桂山那人就是热心肠，从来不计较这些。我声音有些沙哑，钱的事你真别放在心上，等你有了再说，孩子上学要紧。吴老太叹了口气说：乐乐这孩子也是可怜，他爸妈离婚后，他爸就没管过他，连个电话都很少打，孩子想听歌又怕我为难，才想出这么个法子。那天他跟我坦白后，我打了他一顿，可看着他哭，我这心里也疼得慌。说着，他抹了抹眼角的泪。我们一边收拾一边聊着家常，从孩子聊到退休后的日子，从厂里的旧事聊到如今的难处。原来这老院子里的每家每户都藏着各自的不易。李阿姨的老伴常年卧病在床，全靠她一个人照顾。老郑的儿子失业在家，一家人挤在小房子里。吴老太要供乐乐上学，还要自己吃药，退休金总是入不敷出。收拾完储物间，已经是下午3点多，吴老太非要拉我去她家坐会儿。我推辞不过，便跟着她上了楼。乐乐正坐在书桌前写作业，看见我进来，连忙站起身，低着头说：张奶奶好。我摸了摸她的头，笑着说：没事了，以后想听收音机就去奶奶家拿，别再偷偷摸摸的了。乐乐眼睛一亮，用力点了点头。吴老太给我倒了杯热水，又拿出水果招待我。我们坐在沙发上聊天，乐乐写完作业就安安静静待在一旁看书。阳光透过窗户照进屋里，暖融融的，竟让我有了几分家的感觉。这50天里，我第一次没有沉浸在丧伴的悲痛里，第一次和人聊这么久的天，心里的孤独似乎也淡了些。临走时，乐乐跑过来，把一幅画递给我。画纸上是2个老人和一个小孩，手牵着手站在院子里，旁边写着张奶奶、吴奶奶和我张奶奶。这是我画的，送给你。他小声说，脸上带着羞涩的笑容。我接过画，心里一暖，眼眶又有些发热。谢谢你，乐乐，画得真好看。回到家，我把画挂在客厅的墙上，正好对折桂山的遗像。看着画纸上温馨的画面，我拿起藤椅旁的收音机，按下开关。虽然只有沙沙的声响，可我却仿佛听见了桂山跟着哼唱的评剧声，听见了院子里邻居们的欢声笑语。傍晚时分，我煮了点粥，就着吴老太给的萝卜干，竟吃了满满一碗。天黑后，我没有像往常一样早早睡觉，而是坐在藤椅上，看着墙上的画，想着白天和吴老太、乐乐相处的时光。原来我并不是一个人，这老院子里的邻里就像亲人一样，彼此扶持着过日子。只是我没想到，这份刚刚萌芽的温情很快就被一场意外打破。夜里，我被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惊醒，开门一看，是吴老太。她脸色惨白，慌慌张张地说：淑兰，不好了，乐乐不见了。我心里一紧，连忙披上外套，跟着吴老太往外跑。夜色深沉，老院子里一片漆黑，只有远处的路灯透着微弱的光。我们喊着乐乐的名字，声音在寂静的夜里回荡，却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我的心提到了嗓子眼，不知道这孩子到底去了哪里，也不知道这场突如其来的意外会给我们这2家带来怎样的变故。吴老太的声音带着哭腔，浑身都在发抖，抓着我胳膊的手冰凉刺骨。淑兰，咋办啊？我睡前还检查了乐乐的房间，他明明在床上躺着，我就眯了一会儿，醒来人就没了，门窗都好好的，他能去哪啊？
他语无伦次，眼泪顺着皱纹往下淌，看得我心里也跟着发慌。我拍着他的背安抚：吴姐，你先别慌，乐乐是个懂事的孩子，不会走远的。咱们先在院子里找找，说不定他是睡不着，去楼下遛弯了。话虽这么说，我心里却没底，这都快半夜11点了，老院子里早就静下来了，连遛狗的老人都回了家。漆黑的楼道和空荡的院子，哪能藏住一个12岁的孩子？我回屋拿了手电筒，又摸出手机给儿子打了个电话，电话响了好几声才被接起。儿子的声音带着睡意：妈，这么晚了咋了？小辉，家里出了点事，3楼吴老太的孙子乐乐不见了，我跟吴姐正在找，你别担心，就是跟你说一声。我刻意放轻语气，不想让他在外头分心。儿子叮嘱了几句，让我注意安全，说要是找不到就报警。我应着挂了电话，心里却清楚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没人愿意惊动警察。这老院子里的人都怕事情闹大，给孩子留话柄。我们拿着手电筒，先在楼道里找了起来。声控灯被我们的脚步声和呼喊声一次次点亮，又一次次熄灭。乐乐，乐乐的呼喊声在空旷的楼道里回荡，却只有墙壁传来的微弱回响。我敲了敲李阿姨和老郑的门，他们都是独居老人，睡得浅，很快就开了门。听说乐乐不见了，李阿姨二话不说，披上外套，抓过门口的小马扎：我跟你们一起找，这孩子平时乖得很，说不定躲在哪个角落睡着了。老郑也拄着拐杖跟了出来，还从抽屉里摸出个旧哨子，我吹哨子引引他。这孩子小时候听过我吹，知道是我。几个人分成2路，我和吴老太去院子里找，李阿姨和老郑在楼道上下排查。院子里的路灯早就坏了，手电筒的光柱在黑暗中扫过，照亮了斑驳的墙根、堆放杂物的角落，还有那扇紧闭的地下室铁门。吴老太突然抓住我的手，声音发颤：舒兰，会不会去地下室了？他前几天就在那儿拿了收音机，是不是又去了？我心里一沉，还真有这个可能。我们快步走到地下室门口，铁门依旧是我白天锁好的样子，锈迹斑斑的锁扣紧闭着。吴老太伸手拽了拽门，门纹丝不动，他一下子就瘫坐在地上。不是这儿，那他到底去哪了啊？都怪我，白天不该打他，要是我不逼他，他也不会跑。吴姐，别自责，咱们再找找。我扶着他站起来，又想起院子后门的小花园，那是老人们平时乘凉的地方，种着不少灌木，说不定孩子躲在那儿。我们往小花园走，远远就看见李阿姨的手电筒光在晃动。她看见我们，连忙招手：舒兰，吴姐，过来看看，这儿有个东西。我们跑过去，只见李阿姨蹲在灌木丛旁，手里拿着一个蓝色的笔记本，正是乐乐平时用来写作业的本子，本子上还夹着一支铅笔，扉页上画着小小的收音机，和他送给我的那幅画上的图案一模一样。这是乐乐的本子。吴老太一把抓过本子，翻来翻去，里面除了作业，最后一页写着一行歪歪扭扭的字：奶奶别生气，我去拿个东西就回来。拿东西？他要拿什么？吴老太满脸疑惑，我却忽然想起白天收拾地下室时，看见储物间角落里放着一个旧书包，是桂山以前给厂里工会买的，后来没用了，就扔在了地下室。乐乐会不会是惦记着什么，又去地下室了？可地下室的门是锁着的，他怎么进去？我们连忙折返地下室，老郑正蹲在锁扣旁摆弄着什么，看见我们回来，指着锁说：你们看，这锁有被撬动的痕迹，应该是孩子用东西撬开的，力气不大，锁扣只是松了点。我试着拽了拽门，果然一拉就开了，一股霉味扑面而来，和那天晚上的味道一模一样。手电筒的光柱在地下室里扫过，
很快就定格在我家储物间门口。乐乐蜷缩在角落，背靠着桂山的旧工具箱，怀里抱着那个旧书包，头埋在膝盖上，一动不动。乐乐！吴老太哭喊着跑过去，一把抱住他：“你这孩子，吓死奶奶了！你怎么躲在这儿啊？”乐乐抬起头，脸上满是灰尘，眼睛红肿，看见我们，眼泪又掉了下来。奶奶，我不是故意要跑的，我想把这个书包拿回去，以后装收音机，这样就不用总去你家拿了。我怕你生气，不敢跟你说，就撬开了门。他说着，把怀里的旧书包递过来，书包上还沾着泥土，显然是从角落里翻出来的。我看着那个旧书包，心里一酸，那是桂山年轻时厂里组织公益活动，他主动报名当志愿者，工会发的纪念品，上面还印着奉献有爱4个字，虽然已经褪色，却被桂山收拾得干干净净。没想到乐乐竟惦记着这个，想用来装收音机，大概是觉得这样就不算麻烦我了。吴老太抱着乐乐，又是心疼又是生气，想打他，手举起来却又轻轻放下，只是一个劲的抹眼泪。你这孩子，有话不能跟奶奶说吗？非要偷偷摸摸的，你知道奶奶有多着急吗？乐乐抱着他的腰，小声道歉：“对不起奶奶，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这样了。”老郑叹了口气，拍了拍乐乐的头：“孩子，知道错了就好，以后有想要的东西跟长辈说，别自己蛮干，这地下室晚上黑，多危险啊！”李阿姨也劝道：“就是，乐乐这么乖，以后想听收音机就去舒兰家拿，舒兰也不会说你，可不能再撬锁了。”我蹲下身，摸了摸乐乐怀里的旧书包，笑着说：“这个书包奶奶送给你了，以前是你张爷爷的宝贝，现在给你用，正好装收音机，以后你想来拿收音机，随时来，地下室的门我不锁了。你要是想找什么旧东西，也可以跟我说，别再偷偷撬锁了，多危险。”乐乐眼睛一亮，抬头看着我，眼泪还挂在脸上，却露出了笑容：“真的吗？谢谢张奶奶，我以后一定乖乖的，有话跟你们说。”我点点头，帮他擦了擦脸上的灰尘，心里忽然觉得这个孩子像极了小时候的儿子，懂事又敏感，总想替大人分担，却又不知道该怎么做。我们带着乐乐走出地下室，老郑找了根铁丝，把地下室的门锁临时捆好，说：“明天我找个师傅来修修锁，这老锁本来就不结实，以后可得锁好，别再让孩子随便进去了。”李阿姨也说：“以后我多看着点乐乐，早上他上学，我喊他一声，省得他又乱跑。”送吴老太和乐乐上楼，看着他们进屋，我才慢慢走回自己家。屋里依旧安静，桂山的遗像在灯光下静静立着。我把那台旧收音机放在桌上，又拿起乐乐送我的画，心里暖暖的。这老院子里的人就像藤蔓一样，互相缠绕着，彼此扶持着，虽然都有各自的难处，却总能在关键时刻伸出手。本以为这件事就这么过去了，可第二天一早，我刚打开门，就看见吴老太站在门口，脸色很难看，手里拿着一个信封。“舒兰，出事了。”她声音发紧，把信封递给我：“这是刚才有人塞在我家门缝里的，你看看。”我接过信封，打开一看，里面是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：“欠的钱该还了，别想赖账，不然对孩子不客气，自己潦草。”透着一股威胁的意味，我的心一下子沉了下去。看来吴老太家的难处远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多。纸条上的字像细小的冰碴，扎得我手心发寒。我攥着那张皱巴巴的纸，指腹磨过潦草的墨迹，抬头看向吴老太，她的嘴唇毫无血色，身子抖得像秋风里的枯叶。“舒兰，我真不知道是谁。”她声音哽咽，双手紧紧绞着围裙。“我就欠了桂山那2000块，除此之外没借过别人的钱啊。”
我把纸条折好塞进兜里，扶着吴老太在楼道的台阶上坐下，又去家里倒了杯热水递她。吴姐，你先别急，慢慢想，最近有没有见过陌生人才，或者谁跟你提过还钱的事？吴老太捧着水杯，指尖冰凉，沉默了许久才摇头，没有陌生面孔，这老院子里都是熟面孔，就是前几天有个男的来门口找过乐乐他爸，我说他不在，那人就骂骂咧咧的走了，说什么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15。我心里一动，追问是不是高高瘦瘦，说话带着外地口音。吴老太连忙点头，是，就是他。你怎么知道？我想起前几日傍晚在院子门口见过这么个人，靠着墙抽烟，眼神直勾勾地盯着3楼的窗户。当时我以为是找邻居的，没往心里去，想来那人是乐乐爸爸的债主，找不到人，就把主意打到了吴老太娘俩身上。这时李阿姨拎着菜篮子上来了，看见我们脸色不对，连忙放下篮子凑过来，这是咋了？吴姐你咋哭了？我把纸条递给她，把事情的来龙去脉一说，李阿姨气得拍了下大腿，这也太欺负人了。乐乐他爸惹的债，凭啥找老人孩子麻烦？不行，这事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正说着，老郑拄着拐杖也来了，听完后眉头拧成了疙瘩。我昨晚在院子里转的时候，看见那男的在后门晃悠，还以为是小偷，吹了声哨子他就跑了，没想到是来逼债的。几个人正议论着，乐乐背着书包从屋里出来，看见我们围在一起，又看了看吴老太通红的眼睛，小声问：奶奶，是不是那个坏人又来找麻烦了？吴老太一把把乐乐拉进怀里，紧紧抱着他，眼泪又掉了下来。乐乐懂事的拍着奶奶的背：奶奶别怕，我保护你，实在不行我就去找爸爸要钱。这话让吴老太哭得更凶了，她哽咽着说：你找得到他吗？他去年就换了手机号，连你生日都没打个电话。我看着这娘俩可怜的模样，心里想起桂山生前常说的话：远亲不如近邻，遇事搭把手，日子就过去了。我攥了攥兜里的纸条，沉声道：吴姐，这事咱不能怕，那债主就是欺负你孤儿寡母好拿捏，咱们几个老邻居凑一起，他未必敢胡来，实在不行就报警。李阿姨当即附和：对，报警，这种威胁人的行为本来就犯法。我下午就去社区警务室说，让民警多来院子里转几圈。老郑也点头，我把我那旧警棍找出来，晚上在院子里守着。我当过几年联防队员，他要是敢来，我就给他点颜色看看。吴老太看着我们，眼里满是感激，嘴唇动了动，想说什么又咽了回去。我知道他心里过意不去，拍了拍他的手：别多想，桂山要是在也会这么做的，咱们是邻居，就该互相照应。当天下午，我陪着吴老太去了社区警务室，民警听完情况后，给那债主打了电话，严厉警告了他，又说会安排人加强老院子周边的巡逻。挂了电话，民警安慰我们：放心吧，他要是再敢来骚扰，我们直接拘留他，这种人就是纸老虎，吓唬人而已。回来的路上，吴老太终于跟我说了实话，原来乐乐爸爸不仅欠了外面的债，还偷偷把吴老太的养老金卡拿去刷了。等吴老太发现时，卡里的钱已经所剩无几，他怕别人笑话，也怕我催还钱，一直瞒着所有人，靠着捡废品补贴家用，才勉强供乐乐上学，自己吃药。那天乐乐去地下室拿收音机，也是想让他开心点，减轻点心里的负担。我听着心里发酸，从兜里掏出2000块钱递给他：吴姐，这钱你拿着，先给乐乐交补课费，再买点药，别再捡废品了，身体要紧。吴老太连忙推辞：不行，我本来就欠你钱，怎么能再要你的？我把钱塞进他手里，这不是借，是我帮你的，等你以后条件好了，
再还不迟。再说，这也是桂山的心意。回到院子，李阿姨已经召集了几个老邻居，大家凑了些钱和生活用品，堆在吴老太家门口。有的给乐乐买了文具，有的给吴老太买了营养品，还有人拿来了自己家孩子穿剩下的衣服。吴老太站在门口，看着堆成小山的东西，眼泪止不住的流，嘴里不停的说着谢谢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民警果然常来院子里巡逻，那个债主再也没出现过。老郑每天晚上都在院子里坐着，手里拿着那根旧警棍，像个守护神。李阿姨每天早上都喊乐乐一起上学，还经常给吴老太娘俩送些饭菜。我也时常叫吴老太来家里坐，陪她聊聊天。有时候乐乐也会来，拿着那台旧收音机，坐在桂山的藤椅上听戏，嘴里还跟着哼几句。屋里终于有了久违的声响。这天周末，儿子突然回来了，他拎着大包小包的东西，推开家门时，我正和吴老太、乐乐在客厅里说话。乐乐手里还拿着那台旧收音机，笑得一脸开心。儿子愣了一下，随即笑着说：“妈，家里这么热闹啊！”我看着儿子，眼眶一热，这么久以来的孤单和委屈，在这一刻都烟消云散了。我给儿子介绍了吴老太和乐乐，把最近发生的事都跟他说了。儿子听完后，对吴老太说：“吴阿姨，以后有难处您就跟我说，别自己扛着。我已经联系上乐乐爸爸了，把事情跟他说了，他答应尽快回来处理债务，还会按月给乐乐打生活费。”吴老太惊喜地看着儿子，激动得说不出话来。乐乐也抬起头，眼里满是期待：“叔叔，我爸爸真的会回来吗？”儿子摸了摸他的头：“会的，他很快就会回来陪你和奶奶。那天中午，我做了一桌子菜，儿子、吴老太、乐乐都来了，还有李阿姨和老郑，满满一屋子人，热闹得像过年。”乐乐拿着收音机给大家放评剧，儿子陪着老郑聊天，李阿姨和吴老太在厨房帮忙。屋里飘着饭菜香和欢声笑语，我看着眼前的景象，心里暖暖的。桂山的遗像摆在电视柜上，阳光落在他的脸上，仿佛也在笑着看这一切。几天后，乐乐爸爸真的回来了，他主动找了债主，还清了债务，又给吴老太道歉，说以后会好好照顾娘俩。虽然他之前做的不好，但看着他诚恳的样子，我们也都原谅了他。乐乐终于又有了爸爸的陪伴，脸上的笑容越来越多。每天放学回来，都会先跑到我家，给我讲学校里的事，再拿着收音机听会儿戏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老院子里的路灯修好了，地下室的旧锁也换了新的，夜晚不再漆黑一片。桂山的旧收音机依旧摆在藤椅旁，每天早上我都会打开它，听着熟悉的评剧声，仿佛桂山还在身边。有时候吴老太会来陪我一起听，有时候乐乐会拿着画笔画画，邻里间的温情像一束光，照亮了这所老旧的院子，也暖透了我孤单的心房。我终于明白，桂山虽然走了，但他留下的善意和温暖一直在感染着身边的人。这老院子里的每一户人家都有各自的难处，但只要彼此扶持，互相照应，就没有跨不过去的坎。那些旧物件，那些邻里情，都是岁月留下的珍贵礼物，陪着我在往后的日子里慢慢走，稳稳过。